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可乐。冬季天气干燥，尤其是暖气和空调打开了之后，会带走很多的水分，这身体的抵抗力差，咳嗽也就随之而来了。咳嗽反反复复，不见好就让人觉得很苦恼。常吃2种食物可以减轻咳嗽的症状：一、白萝卜，里面含有丰富的葡萄糖、蔗糖、果糖、维生素等营养元素，可以生吃也可以熟吃，带有丝丝的辣味，里面含有籽油和粗纤维，可以开胃消食，促进消化，并且能够止咳化痰，治疗肺篓吐血。2、山药是药食两用的食物，吃山药对促进保健非常好。山药中的粘液蛋白具有清肺润肺的作用，可以将山药和薏米搭配在一起，煮成山药薏米粥，具有很好的补肺功效。男人就怕肾不好，想要肾脏好起来，3种食物就一定要忌口，再喜欢都要忍住，不然伤肾还伤身，让你离男人味儿越来越远。1、奶茶。这种食物非常多的女孩子都很喜欢，但是奶茶中含有非常多的香精和添加剂，如果经常喝的话，不但会让人变胖，还会加重肾脏的负担。2、甜菜等含有草酸的食物。这种食物中的大量草酸进入身体后，会与身体的钙相结合，形成草酸钙，肾脏无法进行分解，会对肾脏造成很大的伤害。3、大量的豆腐。大家都知道，少量食用豆腐对身体好，对皮肤也好，但是大量食用豆腐会导致身体出现大量的含氮废物，进一步加重肾脏的负担。在我们的身边，10个人里面有9个都有胃病，很多人都会饱受胃部疾病的困扰。其实胃病大部分人都是感染了幽门螺杆菌，这样就会出现胃痛，还会影响胃部的消化和吸收，导致大量的毒素堆积在体内，出现顽固的口臭。俗话说得好，3分治7分养，咱们可以食补呀。猴头菇是一种很好的养胃食材，平时多吃点可以帮助修复受损的胃黏膜，提高我们的消化和吸收功能，减少胃痛。卷心菜，这是一种很常见的食材，很多家庭经常端上饭桌。其实卷心菜有很强的杀菌功效，能够杀灭胃中的幽门螺杆菌，促进胃部健康。茉莉花茶，茉莉花可以润肠通便，及时排出肠道中的毒素和垃圾，调节肠道中的菌群平衡，抑制幽门螺杆菌。胃好了，口臭也跑了。在我们的身边，10个人里面有9个都有胃病，很多人都会饱受胃部疾病的困扰。其实胃病大部分人都是感染了幽门螺杆菌，这样就会出现胃痛，还会影响胃部的消化和吸收，导致大量的毒素堆积在体内，出现顽固的口臭。俗话说得好，3分治7分养，咱们可以食补呀。猴头菇是一种很好的养胃食材，平时多吃点可以帮助修复受损的胃黏膜，提高我们的消化和吸收功能，减少胃痛。卷心菜，这是一种很常见的食材，很多家庭经常端上饭桌。其实卷心菜有很强的杀菌功效，能够杀灭胃中的幽门螺杆菌，促进胃部健康。茉莉花茶，茉莉花可以润肠通便，及时排出肠道中的毒素和垃圾，调节肠道中的菌群平衡，抑制幽门螺杆菌。胃好了，口臭也跑了。现代人背部酸痛特别的常见，我这有时候工作做的时间长了，都疼得不得了。很多年纪大的人更是疼得睡不好。那我们应该怎么去缓解呢？今天教给大家一个自己在家也能去锻炼的方法，专门练咱们的后背。身体站直，把2个肘关节向后夹，使肩胛骨碰到一起。向后夹的同时，抬头看着房顶，然后回来的同时低头，再看房顶，再回来。这个动作反复的做10到20遍。今天做完，明天就会感觉背部的疼痛减轻了。咱们争取坚持个10天半个月，这种症状就可以消失了。腰不好，使我们日常生活中有很多事情都不方便。那么我们应该如何把不好的腰锻炼到有力量呢？今天我来教给大家2个动作，轻松缓解我们的腰部问题。第一个动作，仰卧起坐。
首先，我们躺在瑜伽垫上，双腿微微屈膝，双脚打开，然后将我们的双手轻轻放于耳后，然后我们的身体向上卷曲，背部不要离开地面。这个动作每天重复20到30次即可。第二个动作，卷腹。首先，我们平躺在瑜伽垫上，然后双腿微微屈膝，将我们的双手放在大腿上。吸气的时候准备好，吐气的时候身体向上卷曲，停留1秒。这个动作每天重复做20到30次即可。腰肌劳损会让我们觉得腰部酸软和疼痛，会使我们有关于腰部的任何活动都十分困难，比如说弯不下去腰，平时需要纠正不正确的坐姿，为腰部保暖。今天我教给大家2个动作去缓解我们的腰肌劳损，一起学习来吧。第一个动作，俯卧挺身。俯卧保持盆骨和床面紧贴，用我们的双手去支撑起上身，保持腰部和臀部的放松。这个姿势保持1秒钟，然后重复10次。第二个动作，双脚运动。双腿屈膝，然后将我们的臀部抬起。这个动作刚开始做的时候，可以用我们的双手垫在腰底下，然后感觉到不会压迫双手就可以。最开始可以这个动作保持5秒钟，随后逐渐增加。很多人到了一定的年龄之后，就会感觉自己的骨骼没有以前那么好了，这有可能就是骨质疏松。大家发现自己的身体有问题，就会盲目的去吃钙片，可并达不到我们需求的效果。那么骨质疏松吃什么好呢？1. 黄豆猪骨汤。黄豆一定要提前泡，这样在煮的时候容易熟。猪骨中含有很多的钙和胶原蛋白，黄豆中也含有钙、铁等物质，所以经常食用黄豆猪骨汤有很好的预防骨骼老化。2. 萝卜海带排骨汤。海带如果是干的，一定要提前泡发，经常食用这个汤可以强身健骨，补身体气虚，对于缺钙的人也有很好的调理缓和的作用，也可以有助于吸收钙质。3. 桑葚牛骨汤。这个汤可以补肝益气，而且牛骨头里面含有丰富的高蛋白和钙质，可以促进骨骼生长。常食用这个汤可以强健骨骼、补肾补血，还对更年期有一定的调和作用。膝盖疼痛是一个特别常见的症状，大家都知道可以通过运动去改善这种疼痛的现象，但是对于那些体重偏大以及膝盖有过伤势的人，高强度的运动并不适合他们。今天我来教给大家2个低强度的运动，跟我一起学习来吧。第一个动作，首先咱们腿分开与肩同宽，然后双手向上攥拳上举，大概是与耳平衡即可。高抬腿，将我们的膝盖抬至肚脐的上方，在我们抬腿的同时，双手下压，左右交替5次即可。第二个动作与刚才类似，双脚分开与肩同宽，然后一条腿作为重心，另一只腿轻点地，左手像刚才一样攥拳上举，然后用我们的肘关节去找我们的膝盖。换边，左腿轻点地，右腿为着力点。秋冬天气越来越凉，很多人都会出现膝盖疼痛难忍，腿脚发麻，走路都困难。出现这种情况，严重的连上厕所都蹲不下去。今天教给大家2个缓解膝盖疼痛的方法，一起来学吧。第一个动作，俯卧踢腿。身体趴在床上，双手的手肘弯曲，用手肘的力量，然后撑起我们的上半身，然后右腿屈膝向上，踢我们左边的腿。这个动作踢2次，然后换右面的腿。注意，咱们踢腿的时候，头部不要特别向后仰。第二个动作，仰卧抬腿。身体平躺在床上，右腿屈膝，左腿伸直，双手交叉放在脑后，然后将左腿慢慢向上抬起。这个动作重复3次左右，然后换右腿屈膝，然后换做右腿做重复动作。
每条腿抬到20次即可。我们平时做膝盖运动的时候，一定要注意好保暖工作。落枕是很多人都会遇到的一个问题，咱们平时睡觉落枕是非常难受的。很多错误的睡眠习惯会导致我们落枕，特别是颈椎不好的人，应该特别注意一下自己的睡姿。那落枕了应该怎么办呢？今天我来给大家分享2个办法。一，先缓慢的深呼吸，挺直脊背，双肩向耳朵耸起，下巴向前伸，然后双肩自然放松，下巴回来。这个动作重复5次即可。第2个动作，首先沿着咱们疼痛的这边去做一个动作挤压，然后用我们的手沿着这个方向再给它做一个反方向的拉长，挤压5秒，然后咱们再拉回来5秒。这个动作反复重复5到10次即可。咱们睡觉一定要避免吹风受凉，避免那些不良的睡姿习惯。